到咱三宝生法，咱三宝生法到底是讲什么？当然，因为过去的圣人，无论是佛教，无论是道教，无论是耶稣教，无论是咱的佛教，伊讲的拢无离开了三宝生法。那什么叫三宝生法？咱知影，伊显观啊考观甲学道。离佛教的讲起来，叫做佛法经三宝。那当然，这个三宝，伊是咧讲什么叫宝？伊什么上宝？那要讲金钱吗？金钱选少吗？美乐吗？这个拢不是宝。用金光经讲起，用3000大千世界之宝，好来布施，好不将受持同上，处境乃至生活必定啊，你说但是我讲，这个经典三宝是有它的物件，因为伊毋是用物质，伊毋是用物质给咱去甲代替的物件，干讲这个无价之宝。啊，无价之宝就是讲无价值，给咱去甲买的物件，伊叫做无价之宝。所以你无能去甲代替。啊，什么叫做无常？什么叫做无价之宝？各位，咱大家有一个模拟宝珠，这个模拟宝珠，伊是一个呐无价之宝。你无能用金钱去甲买回这个模拟宝珠，因为这个物件在咱个人每一个人，在咱每一个人的心性上，在每一个人身上，拢有附于这个物件，但不可惜。因为咱每一个兄弟姊妹，拢向外咧攀岩，向外咧追求，而未感受着咱家己有一个无上深切的正定正觉，无上深切的正定正觉内底。所以因此呢，咱来透过着这个经典，透过着这部经典，甲咱做一个视德建设。甲咱做一个甲咱指导，互咱知影我家己有哪有这个较宝贵的物件，所以呢，透过着咱来做环境，因为即摆我讲到地理这个它地理，所以地理它地理就是讲什么物件？讲这个就是讲咱地理，作咱道理，因为模拟宝珠，因为演变出来的根。这个根就是叫做地位，所以这个地位你再造出来，当然嘛是对这个这个宝珠造出来，啊，这个宝珠的本体叫哪？叫做主线，叫做主线。这个主线所流露出来，这个叫做地位。所以咱今日知影，到人做大这个地品就是讲地位，地位就是对着咱的主线造出来，但是主线。因为这地位它归于是你的本性，干讲起来，咱各位见面，咱就赋予着这个主性，但是咱当时咱显露的时候，咱的地位是显露不出来，就参照你这个模拟宝珠，叫一块仔呢，一粒乌布，这个乌布怎么包咧？所以乌布包咧，因为这个模拟宝珠，你这个宝珠的物件，随时用包。随时用乌布来包的，但是你会记住的，因为伊原来要失去的伊的功能，是因为你用着外口的物件来压的，但是伊内底乌布的内底，伊原来是压落伊100%啦，无量根无量寿，你佛教上内底，用你来阿弥陀佛，你来讲阿弥陀佛，这叫做无量根无量寿。这个无量根、无量的物件是有量，那既然无量根、无量寿是讲什么物件？就是来讲理的地位。无量根，因为伊是一个无量的，是有量的，所以所演变的物件，无因为是什么给咱做用，比如讲这个这个位，这个太阳，
太阳伊会光24小时的光，伊无因为今日你这个地球的自然光线，甲影响着这个日头伊的光线，伊的温度，绝对无可能的物件。咱今日进行一个，咱看着就暗时啊，咱就感觉无光。但是实咱无光，毋是这个月亮无光，毋是这个地球无光，毋是这个太阳无光，毋是这个理，是因为这个太阳伊即马有一个光线甲自然，所以这个太阳已经转去这边过，转过了后，日头所照的就是咱的背面，所以咱这边变。我们在这个地球个转过了后，当然这个太阳去照着，啊，咱就叫做天。但是我请问咱各位，这个太阳有因为地球的转变，伊的光度有来改变无？伊绝对无改变。伊若要改变，咱开始。伊安怎讲？伊若无法光，咱这个地球就变成哪？就变成一片迄个结冰。哦，这个冷冻地带，这个地球就变成地球所有的物件拢总袂生活，甚至咱人嘛无法生活这地球，因为咱是活伫37度，7度内底当中，你若去活伫一个真正拢总无热天，拢总无热度，这个环境内底可能你会较无。所以呢，今日就是因为这个月亮，这个日头，日落时钟对24小时。为了离开了咱这个地球，画一个解释，因为伊就是用着伊的无量光、无量光、无量数，一直咧甲咱照射这个地球。但是相对的，把这部分有得倒来，咱家己是不是有有这个无量光、无量数的自信？因为咱若无这个无量光、无量数的自信，咱的生命。咱今日袂当活这个世界。就我拄则讲的，这个地球，因为伊若无太阳甲咱遮起，咱这个地球变成一个废物的地球。咱所有71个人口，大概会死，要一个讲。因为咱讲，因为这个地球已经是一个无热点的地球，所以伊变成一个死期，所以无可能台湾。咱这个主性。无量跟无量是这个主食来离开的，咱这个肉体，来各位，你甲想想，咱四肢百骸，咱家己所有的毛细孔，咱所有的头毛，咱规身躯所有的物件，无对象物件你会看，无对象物件你会成长。就咱讲句话，讲因为咱迄个物件造出了后，你这肉体变成一哪？变成一个尸体，你所有的物件拢变坏了。无对象物件的，这是一个事实。但是今日咱要学的，到做大业务，咱就是一定爱去知影。咱要学的就是要有咱家己迄个上宝贵的物件，迄个物件，世间互你偌济金钱，偌济稳定，偌济财产，偌济地位，你都无法去甲替代迄个物件。迄个物件在成精，在无条。你问题我过伊是总统，伊有较大，我是一个凡夫，我较小，绝对袂使。所以你毋通家己看你家己。咱今日学到这段，就是咧甲你解说咱的主食这个物件。所以因为咱今日要讲到这当中咱文化馆在是大家较一遍但是呢，咱可能来。引入啦先帝性，小根之人，稳处顿倒，犹如车木，今生孝者，欲避大污，悉该自导，不能成长，小根之人，亦有如是。原有法界之地，五代地云，并无差别。因何文法不自开悟？
烟霞见中邦，烟霞见中邦，烦恼阴亲，烦恼阴亲，犹如大云覆盖于日，犹如大云覆盖于日，不敌风吹，不敌风吹，日光不现，日光不现，法界之地，法界之地，亦无大小，亦无大小，为一切众生，为一切众生，自心内无动，自心内无不内心活见，内心活见，修行灭佛，修行灭佛，迷我自性，迷我自性，即自消根，即是消根。因为这有几段吼，就是讲，亦学如是，已经变成这八家八条来讲，亦有如是啦吼。啊，小根，因为这有一个叫做破因素吼，消根之言啦吼，这叫做读书根啦，啊，无是讲咱讲的土因啦吼。啊，所以呢，当然，咱佛法不是完全为汉人完全讲了是健康。不可能因为咱大家互相做一个表面，当然，因为讲破因素咱无了解，希望讲大家做一个互相做一个鼓励嘛吼。当然，讲到这个所在，咱知影啦对嘛？这个咱识字识字着咱经验吼，众生本性不见之地，亦有如是吼。所以从开始。讲到一段就是咧，比如啊，显地性，就是咱当做规年大师啊讲，伊就咧讲，消根之人，稳处论道，当然，消根就是讲根皮小的人，根皮小的人，地位较无的人，伊讲地位叫做消根。那因为咱想这个作案他的比如。是不是这个消根？咱大学一阵啊，我想阮当年去了一个爬山爬岩山，但是咱若经过着这个山顶，咱边在迄个冰丘，冰丘伊是落啊足悬，落啊足悬，但是冰丘伊迄个根是地小水，是小水啊。但是你若拄着风台啦，较大风台，你马上就来倒，迄个叫做消根之节，比如叫做消根啊。身边来紧，各位，咱若去到阿里山阿里山有一个叫做神木群区，神木群区啦群就是讲一群两群的群啊，迄个土啊，迄有3000年，有迄2000几年，迄就1000几年。是安怎由我讲带老神在在，是安尼由我带毅力几啊？因为伊就是经过1000几年，经过2000几年，甚至过30几年，伊变成神佛，伊当我讲这个，由我当突破，由我当毅力几啊？伊就是经过了相当多岁月的摧残，无论大风也好，无论大雨也好，无论地人也好，无论土石料也好，伊是完全无同应用是啥原理？咱各位，咱若要去看迄个神木，迄个神木即丛神木是安尼，一定爬伫遮了，这是不可否认的事实。因为虽然伊即个神木伫遮，伊这个边拢一定有法看，拢有法看。这应该知影冰丘呢，就是安尼是啥？伊冰丘的冰叫做安尼。你若去冰丘，你不应该买过，因为伊树胶无超过3000，周遭伊无超过3000，伊冰树胶无超过3000。现在讲伊冰拍袂开，所以冰丘这口600块，那伊的新木就是这大大。这个你跟打造打工，这个哪边？这边是消根，用这种较低的来比喻，咱各位，这个消根当然就是比喻咱的地位低啊，咱讲起来，比喻
要学会啦。虽然有付诸伊，有付出一切，自身本不清净，本不性别，本不动摇，伊有付出这。但是什么原因呢？因为伊叫色，咱无法想色，这个色，咱有理解了？这个叫做色，这个叫做色，这个叫做地，这个叫做地，地就是叫做大根，叫做地位，叫做地位。这个色，叫做色，色就是讲真聪明的意思，叫做聪明这色叫做聪明。咱一个足聪明的人，伊用就是用色来看代志，所以一个有地位人，有地位人，伊是用伊的发展力来看事，所以伊看角度，当然一件代志看角度有影响，我来做。这张树啊，原本2000年、3000年，当然因为无论风台、大雾、土石流。地南我同建议，就代表讲伊有相当点地条的之内，伊若我同深究是同这个大，伊甚至几千年我同建议做。这个叫做这个叫做佛，这个叫做菩萨，这个叫做菩萨。这个小经以佛的来解说，因为以数性的来解说，这是阿罗汉。阿罗汉，以佛的来解说，这是阿罗汉。现在讲，以佛菩萨，因为有东有相对，因为有相对的代表者，所以因为伊经过了阿罗汉，伊是修小乘法，咱嘛知影，我是叫做小乘法。但是菩萨伊经过了全因缘法，甚至咧经过菩萨的过程，菩萨为十信、十诸、十行、十规用，来达到十地菩萨。初地、二地、三地、四地、五地、六地、七地、八地、九地、十地，所以叫做经过十地菩萨了后，有一个叫做有一个叫做叫做妙觉、定觉，叫做罗汉菩萨。所以伊当然伊这叫做圆满，伊叫我哋叫做圆满。圆满就是讲无欠亏的意思，无欠，圆满就是无欠亏的意思。但是小乘阿罗汉，伊也欠足济，伊叫做叫做无为，这个叫做无为内涵。离佛教学来讲，叫做无为，无为内涵，无为内涵。离佛教学叫做无为内涵，你阿罗汉来讲叫做有为，有为内涵。所以伊这两种也无相像。有为的时候，伊虽然内涵，伊已经走到地了，免轮回，伊唔免轮回啊。伊来讲，伊是免地个记，离属性地来这当中，小乘阿罗汉，以及我正常小乘，菩萨，因为伊就开始进入大乘，到我叫做最小乘，所以你小乘阿罗汉去，伊拢免轮回。伊叫做伊叫做便利生死，便利生死，但是伊叫做分段生死，伊叫做分化开始，不是？伊这个到阿罗汉开始，伊叫做便利生死，伊阿罗汉的对了得。那个念的阿修的有为的就是的内容，这个呢，肯定叫做分段，伊叫做分化生死。什么叫做分段？就是我这个认为是，因为伊离这个修的来个安尼来。但是离阿罗汉，伊叫做变变，什么叫变变？伊离心理面，伊能够来转世
这个世界里面的人，所以等于说看到，但做咧感觉，讲显体性，小金之人，文处顿高，这个小金的人，这个小金的人，文处顿高，文处顿高，就是顿高，顿，有一个叫做顿，有一个叫做将，这两种你会了解。这个顿叫做顿法，这个叫做讲修，这个讲修。所以因为小金人，你若问出着迄个大乘法，因为伊后壁才来讲着，犹如车木，因行孝哉，孝者欲避大物，色该足得。应该恁就听我啦吼。伊来怎讲呢？当然小金人，哦，这张，哦，变成手，咱拄则讲，伊若拄着风太大，容易大雨啊，风雨大，甚至淹在落地，有点倒，甚至腐蚀了松沙，因为伊白风倒了。所以讲，因性孝者，文处顿高，当然犹如车龙，因为听无嘛，文处顿高，听无嘛，伊无饶心嘛，伊在跳。咱的话，你会变得公平无变，简单讲比赛咯。啊，英文变免听，英文叫咱空尔啦，拢讲空尔啦。伊讲英文叫咱空尔，伊嘛咱叫咱空尔就变做来，英文叫空尔。你个讲伊嘛空来有听，对。所以伊用着一个足简单的物件，免听啦。哦，所以伊问着这个物件，伊连听无听。咱知影，当时伫华严经的内底当中，当时无称阿罗汉，听到佛陀咧讲华严经的时阵，无称阿罗汉拢唔识。你若是 YouTube 搜寻，你就当去查，无称阿罗汉拢来唔识。这无称阿罗汉，拢唔是阿罗汉，是你个小经，这阿罗汉就是小经，就是咧讲这个小经，真正咧你才来唔识。哦，因为伊听不咧讲大乘法，不咧讲法经，伊在听。哦，今仔日咱就先来做讲。如果咱若讲经方经，咱若再来讲法经，有出几个要听？有出几个要听？我都听无，我不爱听。伊为什么？因为咱咧长头啊了，咱咧方法了解，咱咧方向啊无了解。就整个一个数学，这个数学是安怎学习？迄个数学好起来，迄个太大咧，伊迄个就做别个都啊。有老师讲数我听，是啊，因为伊个我元素，伊是我元素，学习无了解。跟你讲嘅，伊有一寡方法，伊无了解。跟你讲嘅，我这个数学变得少，就是叫做公数。叫做公数，哦，公数，伊袂晓，伊唔知咧，即个物件要用什么公数啊，做咧算伊袂晓，所以伊袂了解着伊源头了后，伊整个老师讲到完全伊本人无啊，咱就听无是啥原因？因为伊唔捌伊个公数，跟你讲嘅，咱讲小人之言，你要听佛法。你听无佛法伊内底含义，你要听得到的，伊嘛无爱听，我听无，所以当时无称阿兰仪式了后，当时阮就安怎讲？啊，你这是大业大业，交了对错，生不是土地过来，交别大境啊，生年出对，好天个啦，好天啦吼，好天的不提口，这个好天的不叫讲。这讲，你无法做人，你无用证着佛规，你无用证着好地，伊来讲，伊这条好地证，若叫也叫打起来，迄个证就大条了。安怎讲呢？你离开大乘法了后，你永远要证佛，你无可能；你要证着阿罗汉，你嘛无可能。真正你无可能，什么原因？因为你无求迄个信仰。因为里面内底，你要按照这条啊，你要这条，就参照。
金刚经是一上无上分的内底当中。伊讲你要证了阿罗汉，一定要经过阿罗汉的速度，速度完、速度含、阿那含、阿罗汉这速度，速度完，迄个入流，要入这边，要入圣灵之流，不入色声香味触这六个里面的。是不是安尼？因为金刚经第9分就来讲，你入六道内底当中，你要进入阿罗汉，你基本上你要进入初果阿罗汉，迄叫做十多万。哦，啊，要中范围中国话来讲，叫做入流、入流、入圣灵，因为你开始，你入六道内底当中，你虽然天道因，你虽然天道、人道、阿修道、罗鬼道、众生道、地狱道、这六道内底当中，你伫天道有人啊，伊有天道有温热、欲界、色界、甲无色界。你随时到无欲界到色界到无色界，你到这个意见啊。但是你要进入入流了后，你一定要先去掉了上海破掉叫做贪心气，这是太破。这破掉了后，你到后进入了入流，入圣灵之流的初果阿罗汉。那你初果阿罗汉一定要破了80天，80后，后就进入。那入流要进入了，叫做苏多含。迄叫做哪一来过，所以一来过当中，伊渐进了，伊一定要过哪？一定要过检验、解脱、解脱。第二，你这个初果，你一定要初果阿罗汉一定要过检验，伊这变成变成样。哦，88等一定要过。来，一定要进入了疏多含，疏多还疏多含，叫一来个，一来个爱破掉10天，疏后，伊是疏后啊，伊这10天，哦，一定要破掉那里，伊第一个叫做初果，疏多含，这10个内底当中，到了阿那含。阿那含，这个降雨的个两位佛，阿那含这个不还个，它不还，所以使用数的是使用来的，这个它见就是完全非常低，数量就是非常低，80以后，多年前，咱各位来到你读书来查，哦，你考来大家理解我这个检测。那以给你数量来进入了临床性，来进入无明性，所以你要到菩萨一定要无明来看，哦，到你3年一定要看临床性，3年的叫做哪？3年就是你来讲，哦，连10主、10年、10回合，这个叫3年。哦，所以金刚经第9分大处讲一切天性，一切天。性，该以无法有差别，这以无为法都有差别，这个是3年。哦，这叫做实性。3年就是我拄则讲的，你过了52菩萨位内底当中，第一叫做实性，第二叫做实主，第三叫做实行，第四叫做实回了，第5来叫做哪？叫做实地菩萨。实地，这实地就讲叫做实意思，但是写到3年一定有包括4个啦，第实性、实主、实行、实回了，是安怎么讲？4年，因为这个实性袂使算，因为伊还无足有信心，这个实完全是集中了后，你若讲进了数到实主、实行、实回了。10回向，1、2、3，叫做30，叫做3年。所以呢，实主就是安住，你完全袂改变，你完全都无改变，你学本内底当是一切人甲你讲东你走东，无因为人甲你讲西你走西，因为你袂信因啊。
所以人告上有种叫做不定主，有种叫做邪定句，有种叫做不定句，有种叫做正定句。这三种，这个习作的理行到于正定、正定、正定主句，伊是正定，你完全无受到一切人甲你影响，你会记咧走东走西。阮当年也不40年，人搁咧比较另外一单位，伊讲，伊就讲我拢唔知，我想到我在你身边行落去，你讲讲什么过去做事安怎遐我无关系，我唔知，安尼甲行落去，哦，没有会跟没会去，我在那行路行到这40年，你不叫我再从头再来，我无40年行过，我再从头再来，所以一定他正定理论。人一定他有一定的，这种叫做邪定句。什么叫邪定句？邪的讲，伊作偏向着这顺道这种物件。人讲当地当人讲使就变你使去，既然讲什么人，讲一个你上爱钱的，讲这个啦，讲这个庙长效，庙长。最好是我们把它传承。